却是有些人不在，但是你们，你们都在。台北，你们好吗？终于回到家了。台北是我所有的梦开始的地方，也是我出道的地方。今天晚上是我第五次公带，我们在台北小巨蛋真的是有许多许多的回忆，对不对？那至于最近发生的事，我说最近发生的事，你们甚至比我知道的更多啊！我做过什么，我自己也是看新闻才知道的。人生是一个竞技场，你永远不会知道前面扑出来的会是什么。但是斗士没有选择的权利，是你能给我勇气。我会为了我爱的音乐，为了爱我的人，继续奋斗，继续搏斗，哪怕这是一个人独自的战役，我们重新开始吧。是乃哥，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，我上单碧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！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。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